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那我们现在来介绍是白血球、淋巴结、脾脏跟胸腺的疾病。那它在之前历届考题的话，考了9题，好，最近的一次的话，考了1题。好，首先的话，我们来介绍这个白血球的肿瘤性的一些诊治。好，那它题目问说，下列哪一种不属于 B 细胞的这个肿瘤？好，那一开始的话，我们知道白血球的一个肿瘤的增殖，那这些淋巴肿瘤，它有可能是 B 细胞来源，或 T 细胞来源，或是 NK 细胞来源的。好，那它也有分成，有一些是这个髓性的一个肿瘤，那它分成这个急性的一个骨髓性的白血病，以及这个骨髓的增生不良症候群，以及骨髓的增生肿瘤。好，那这骨髓的增生肿瘤的话，它主要的话就是，各个血球呢会增加。好，那 MDS 的话，它这是各种血球都会减少。那还有的话，第三种的话是叫做组织细胞，就组织球的增生症，这比较少见。所以的话，这淋巴瘤的种类的话，它主要就分成就是 B 细胞，B 细胞产生的这个肿瘤的话，第一个叫做急性的一个淋巴母细胞性的一个白血病，那以及有这个慢性的淋巴性的白血病，以及这个滤泡性的淋巴瘤跟这个伯基特氏Burkitt's lymphoma 的淋巴瘤，这是稍微比较常见的，大家记一下。那在 T 细胞方面的话，有这个急性的淋巴母细胞白血病，这是 T cell 的，那以及考题里面讲到的这个驯养肉芽肿，那它是属于这个 T 细胞的一个淋巴瘤的一个分类。那以及呢，我们分成叫做 Hodgkin lymphoma 和结晶式淋巴瘤，那它有再分成各个种类，大家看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的话，他说下列哪一种不属于这个 B 细胞产生的这个肿瘤？那 CLL 还有这个 follicular lymphoma 还有这个 Burkitt's lymphoma 这些的话是属于这个 B 细胞的。那最后这个的话是属于 T 细胞的。好，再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未成熟的这个 B 跟 T 细胞的一个肿瘤。111年的考题有考到这个 B 细胞的 follicular lymphoma，它最常见的一个染色体的异常是哪一种？108年的考题一样考这个 follicular lymphoma，它最常见的一个染色体的变化。那这边的话，表格比较多一点，大家就稍微的看过就好。那可以记得就记得，记不得就算了。那我们逐渐只看到第二章这边它考的这个滤泡性的这个淋巴瘤，它主要的话是14跟18的染色体的一个 translocation 那基因的话是这个 BCL2 跟 IGH 的一个 fusion 的一个 gene。它临床特征的话是它会全身的淋巴结肿大，那会有骨髓的侵犯，那比较常见是在老年人，那经常的话是不具有侵袭性的，不具有侵袭性的。那其他的话，大家就稍微看过一下，像这个 Burkitt's lymphoma 那它主要的话是在这个第八跟14的这个染色体有一个 translocation，那它主要的话是在青少年或年轻人身上，那它是具有侵袭性的。那最常见的话是这个叫做弥漫性的一个大型的一个 B 细胞的淋巴瘤，叫 diffuse large B-cell lymphoma，它可以在所有的年龄层，那最常见的话是在老年人，那它的表现的话通常都非常的快速，增长得非常快速，那有30%是在淋巴结外面的，那具有这个侵袭性。那跟它比较相关的这个基因的话，有这个 BCL6，还有 BCL2，还有这个 MYC，这是比较常见的。那以及这边的话是这个成熟的 B 细胞的肿瘤，包含有这个 mantle cell lymphoma，还有这个 multiple myeloma，多发性的这个骨髓瘤，那以及有这个慢性的淋巴性的白血病，那这大家稍微看过一下就好。那在成熟的 T 细胞或 NK 细胞的肿瘤里面的话，就我们刚前面讲到这个驯养状的这个肉芽肿，它主要的话是辅助型的这个 T 淋巴球引起的。那临床上的话，皮肤可能会有一些斑块啊，结节，那全身会有一些红斑，那主要在
那个成年人身上，那不具有这个侵袭力。好，那其他的大家就稍微看过一下就好。所以这个111年的考题啊 ，follicular lymphoma 它最常见的话是这个染色体14跟18的转位。那108年的考题哈，一样是这个 follicular lymphoma 它的染色体变化哈，是这个14跟18的一个 translocation。再来的话，介绍这个急性的这个淋巴母细胞性的一个白血病哈 ，ALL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有讲到说 ALL 的叙述哈。它是下列何者是错误的？那以及这个 ALL 它的这个临床啊，还有预后的叙述是哪些是错误的？那我们可以看到的话呢，它主要的话哈是由这个没有成熟的这个 pre B cell 跟这个 pre T cell 所形成的这个肿瘤。好，那在 pre B 这边的话，大概占了85%是比较大众哈。那比较常见的话是在儿童。那在 pre-T cell 这边的话当然是只剩下 15%， 然后比较常见的话是在这个青春期的男生，那它表现在胸腺的一个淋巴瘤。所以 ALL 的话呢，它整个来说它是儿童最常见的一个癌症，所以的话它就比较容易考，比较容易考。那它的特色的话就是这个 TDT， 它的这个免疫染色 TDT 的话会呈现阳性的一个状态。那 ALL 的话呢，它也会有许多这个染色体的一些畸变，那使得这个我们要正常发育成 B cell 或 T cell 的发育呢，它的这些的转录因子的表达跟功能就失调，会导致了这 ALL。 好，那在这个超二倍体或亚二倍体，它仅见于只有在这个 B 细胞型的这个 ALL 的话会比较看到。好，那超二倍体的话它的预后会比较好，会比较好。那在这个 ALL 里面呢，大多数的这个染色体畸变都会改变一些转录因子。可是呢，它有一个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它在9跟22，它会有一个 translocation 的一个转位，它会产生一个融合的基因。那这基因的话就是 BCR-ABL， 那它会产生一个具有活性的一个 tyrosine kinase， 就是这个酪氨酸激酶。这大家的话就稍微记一下，因为有考过这样子。那他临床上的症状的话，就是在几天到几周内他就会突然爆发出来，那跟这个骨髓功能的抑制的有相关性的一些症状，包含有这个贫血啊，它会引起一些疲劳啊或发烧啊，会反映出就是有一些中性颗粒球的减少的感染，那以及这个血小板会减少，那会引起这个出血。那通常的话，这些肿瘤它的浸润的话，会引起这个一些肿块的一些效应，那以及它扩散到这个中枢神经的话，可能会导致有头痛啊、呕吐啊，或神经麻痹的一些症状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一题的话，哪个叙述错误？它是由这个不成熟的 B 细胞跟 T 细胞构成是对的，可是它是主要是以 B 细胞为主，刚前面讲它占了 85%。那大多数因为它是不成熟的这个淋巴球，所以它的话都会表现出这个 TDT。那大部分的这 AL 的话，它的染色体都是会有异常的。那在它的这个临床的叙述里面的话，哪些是错误的？那这边的话就是有 A 选项的话是讲到说它的骨髓功能会受到抑制，所以它会贫血啊、血小板过低，这是对的。那病人他有这个多倍体的预后是比较佳的，这我们刚前面有讲到，是的确是没错。那 C 的话，相对于小孩，成人的这个 AL 的话，他的预后会比较好，那答案是错的，预后会比较不好。那有些病人的话，他会呈现这个染色体9跟22的这个转位，那会表现出这个 BCR-ABL 的 tyrosine kinase， 那这是对的，是对的。所以这题的话答案是选 C。再来的话，我们来介绍的是这个 CML， 就是慢性的一个骨髓细胞性的一个白血病。那它这边的话就是讲到 CML， 它跟哪个基因是有相关性的，这就要记忆了。那以及这个 CML， 就哪一种白血病它比较容易会有这个费城染色体的一个血球细胞。
好，那 CML 的话，主要的话就是这个 BCR，好，在这个染色体22跟这个 ABL，好，染色体9，好，那它会形成一个，因为异位的关系，好，那会形成这个 BCR-ABL 的一个 fusion 的一个基因，好，fusion 的一个基因，好，那这是它的特色，好，那就会叫做费城染色体，好，费城染色体，好，总要的话就是9跟22，好，9跟22的一个转位。好，所以的话，CML 跟哪个基因有关？好，当然就是这个 ABL 有关。好，那费城染色体的话，你要想到的话，就是这个 CML，慢性的一个骨髓细胞性的一个白血病。再来的话，我们来介绍这个 Hodgkin lymphoma。好，那里面的话有问到说，在病理切片的话，看到哪一种细胞？哦，那还有一题的话，就考到这个 RS cell 哦，那它是在哪一种肿瘤里面可以看到这种特殊的一个肿瘤细胞？哦，那以及说有问到说，哎，哪一种肿瘤细胞它比较容易看到这种猫头鹰样的眼睛？哦，那它会混杂的淋巴细胞啊、浆细胞，还有一个嗜铬细的一个白血球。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 Hodgkin 淋巴嘛，然后主要的话是起源于这个淋巴结或淋巴结链，那它的特色的话就是有这个 Reader-Sternberg cell，那它主要的话是一个巨大的一个肿瘤细胞，我们可以看到左下角这个细胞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核非常的大，核有很比较多个，那核仁也非常的明显，那你可以看到它就是有多个核的一个大细胞，或者是说它具有多个核叶的一个单核，那每个核的话都有一个大的一个包含体样的一个核仁，你看它的核仁非常的明显，非常的明显。那它通常的话是这个转录因子呢，NF 卡帕 B 呢，它会活化，是常见。然后主要的话跟这个 RS cell 呢，它的生长跟这个存活的基因呢是有相关性的。那它这边的分类的话，就有分成第一个是这种结节性的硬化型的，的一个 Hodgkin lymphoma。好，那这类型的这个 RS cell，它主要是存在在 T 细胞，还有一些嗜酸性白血球啊、浆细胞，还有这个跟这个巨噬细胞呢是混合在一起。那还有的话是一种叫做混合细胞型的，那它占了大概70%的病例里面的话，它这些 RS cell 呢会被这个 EVV 感染，会被 EVV 感染。那还有的话一种是这个叫做淋巴细胞耗竭型的，然后大概有90%的病例呢。哦，这类型的 RS cell 呢会被这个 EBV 感染，EBV 感染。哦，所以的话，107年这个考题的话，RS cell 它是哪一种肿瘤的一个特色？答案的话是这个核结晶室肿瘤，核结晶室瘤。哦，那核结晶室淋巴瘤的话，它的特征是什么？就是有这个 RS cell。那以及他说出现像猫头鹰眼睛一样的一些肿瘤细胞，那它跟淋巴球啊，或者是浆细胞啊、嗜铬细白血球会混杂在一起，答案的话就是这个核结晶室淋巴瘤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分享跟订阅，好，我的 YouTube 频道，那也可以参加我的一个 Instagram 的粉丝团。